谈就医之事，究养生之务，解疾病之惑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安大夫。咳嗽啊，是目前来说最常见的日常疾病之一啊。无论是常年久咳，还是感冒引起的咳嗽，都影响着我们的日常生活和工作。不想吃药就想治咳嗽，您还别说，我还真有个方子。我给大家讲一个故事。有一天啊，我去拜访一位老中医，正好家里有2位客人，是奶奶带着孙子来瞧病。孙子啊，咳嗽了很久了，吃了很多药都不见效。老先生就问：怎么个咳法啊？都吃过什么药啊？等等。把了脉，看了舌苔，最后老先生就说啊，不用吃药了，去市场啊买2根香蕉，切成小块，然后啊放1块冰糖进去，冰糖啊要用捣蒜的罐子碾碎，和香蕉啊一块放到碗里面，放进去半碗水，然后上笼屉蒸，10分钟就可以了。放温了吃，一定要在睡觉前吃，其他时间不行。同时啊，连汤也一块喝掉。记住啊，不要煮的时间太长，煮过了就效果不好了。这个事儿啊就过去了。过了一阵子啊，我又有事儿去拜访老先生，碰巧啊，上次那位小朋友和他奶奶又来了，我就问怎么样啊，咳嗽好了吗？奶奶就说好很多了啊，基本不咳了。我就问老先生，这个方子也没什么特殊啊，怎么疗效这么好呢？老先生就说，方子呀，其实很多人都知道，为什么有的人吃了不管用，而有的人吃了管用呢？原因其实就在于细节。很多人对细节啊把握的不好，譬如蒸的时间过长，水放的过多，吃的时间不对等等，那么疗效就不好了。细节决定着一个方子的疗效，很多方子都是这样。有很多很老的中医到现在还是不知道方子的细节，自己都不知道该怎么用，开的方子病人吃了能管用吗？我们今天啊说的这个止咳汤是常用的滋润性甜汤。这个汤中的香蕉啊，性味甘寒滑腻，含有淀粉、蛋白质、脂肪、糖、维生素，有清热润燥、解毒生津的功效。这个香蕉冰糖合蒸啊，是把香蕉蒸到熟烂，破坏它原本的寒性，去性存用，再利用性平味甘、可入脾肺两经的冰糖。冰糖呢具有补中益气、和胃润肺的功效，两者合炖呢，发挥止咳和化痰的作用。不过这是针对感染的燥热性咳嗽而言，如果属于过敏性的支气管炎、老年人的肺部功能衰退所引起的慢性支气管炎来说，效果就不好了，因为这属于寒咳一类的。这个方子对燥热性的咳嗽有很好的疗效，而且对胃气上逆、不能卧床等情况呢，都有比较好的缓解作用。有这方面困扰的朋友呢，不妨可以试一下。有一点要注意脾胃虚寒、大便溏薄的人不宜用本汤。糖尿病、心脏病、肾脏病的患者都不宜吃香蕉，否则呢会导致糖分和钾离子过高。因此这3类人群在使用蒸香蕉治疗咳嗽的时候，切记谨慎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建议您分享。想第一时间观看老安更新的养生内容，请点击订阅按钮，同时呢，请点一下右边的小铃铛，这就是您对老安最大的支持。科学养生，关注老安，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。